往你耳边。好，那我们拍照到这边可以吗？可以，那我们再看我这边，以前这边来。对，我们就看慢慢来，可以大家都再挥一个手吗？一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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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好，那我们可以开始提问了。前天刚机场好像状况非常混乱，然后是你们好像还有跌倒，不知道状况怎么样。아까이제공항에서핸들이더많다보니까상황이좀혼잡해졌었는데지민씨가넘어진걸로알고있는데뭐다치신데없는지여쭤보시거든요전혀다친데없고요오히려저때문에뒤에같이넘어진팬분들이계셔가지고혹시나더다치지않으신분만걱정이되고오히려너무많은분들이이렇게나와주셔서더기뻤던것같아요아他完全没有受伤，但是他比较担心的是，因为他跌倒的时候，他后面的粉丝也一起跌倒，所以他不知道说那些粉丝有没有就是受伤。那他的话反而觉得比较开心的是，因为看到机场这么多粉丝在等他们，所以觉得非常开心。那想问一下，他们心态，你知道说花样青春吗？那可以向分享一下他们的花样青春里面做过比较叛逆或者疯狂的事情。이번에앨범이름이화양청춘이잖아요이제멤버분들이이제화양청춘그런나이때뭐이제좀있었던에피소드나이제좀반항그런것들있었는지저희는진짜회사에서저희한테정말이렇게말잘듣고이렇게시키는거그리고또알아서뭔가다잘한거이런열정은회사처음본다라고말씀을해가지고반항그런걸해본적이없어요像他们在经纪公司也会常常说，因为他们从小到现在都没有特别在叛逆或者是不听公司的话之类的，连公司都觉得很新奇，所以他们并没有什么特别说有什么叛逆或者那些不，都就是那个行为。학창시절에반항이라면어머니가공부하라고했는데몰래숨어서만화책보던뭐그정도顶多就是在他们还在学生的时候，就是妈妈叫他们读书，可是他们就是在房间里偷偷看漫画。뭐그리고춤출때뭐짜장면을혼자먹으러간다는데아就是大家练舞的时候自己偷偷跑去吃东西之类的굉장한반항이었죠这种东西对他们来说是很大的叛逆。那他们的舞蹈风格是比较 man， 然后又比较强悍的吧？然后他们之前有在一周偶像里面有跳女团的舞蹈，好像志明跟 J-Hope 都很厉害。他们最近有在练哪一个女团的舞蹈吗？这방탄소년단이안무가되게남자적이고강한그런안무가왔는데그정영동씨랑이제포커시하시는그프로에서이제걸그룹춤을췄다고하시는데지민씨도그되게연습잘췄다고하는데요즘혹시걸그룹춤연습하고있는게있으신지여쭤보시거든요아니요즘에는제저희것만열심히하고있어요 他们最近就是认真在练他们自己的舞蹈最后三年要怎么准备이제내일이콘서트잖아요그럼혹시이제중국어로이제뭐멘트같은거준비하신게있는지여쭤보시죠아그럼요저희뭐항상준비하고있습니다현장에서확인하세요너준비好了吗开心吗여기까지여기까지여기까지아더현장에서확인하고他们想说到这里那其实也有准备很多那想要确认的话就是要来现场确认这样